众午安，欢迎收看9月28号礼拜一的中视午间新闻，我是林慧荣，带您关注强台杜鹃袭台。目前它的暴风圈在上午10点钟已经触及东部的陆地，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影响最为剧烈。更详尽的动态，马上把时间交给气象专家戴立刚。 好的，慧荣，在现在中午的这个时候，你做好防台准备没？现在这个时候呢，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开始接触到宜兰跟花莲的陆地了，所以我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就在于，今天下午以后开始，随着时间越来越晚，风雨的感受上会越来越明显。那我们就先来看看目前这个时候呢，杜鹃它的位置了。先从这张雷达回波来看起了，为什么呢？ 我们可以注意到，雷达回波已经可以很明显的扫描出台风的中心位置了。而现在呢，台风的整个移动的路径跟方向来说，很稳定的朝着西北西的方向在移动。现在的话呢，每小时速度在18公里，即将要转为21公里的速度。你可以注意到，它现在的速度来说，其实是已经有逐渐的在加快，因为最主要导引气流很明显。第二个，看台风眼，有没有注意到？ 台风眼很大哦，这个台风眼的直径大概超过60公里以上，但是呢，我们可以注意到整个台风的环流结构来说非常的扎实，尤其呢，现在已经暴风圈的边缘开始接触到陆地之下，但是在宜兰、在花莲地区的朋友，你会感觉到怎么好像雨还不大？因为最主要这个台风的特性，它的云带全部在它的暴风圈的环流结构上面，所以呢，现在12点的时刻呢，台风的暴风圈的强雨区呢，已经在东部外海了，也就是说，再过1个小时之后，整个强的雨区来说，将要逐渐进入我们台湾的陆地。随着时间从1点以后开始，风雨会开始逐渐的增大，而整个随着时间，台风的中心会越来越靠近我们台湾东半部的外海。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是，在现在下午时刻，住在包含花莲以北一直到宜兰地区的朋友，以及基隆地区的朋友，这个地方是首当其冲，要提醒您特别做好防台准备。第二个呢，今天还是假期，有些朋友可能跑到北海岸，跑到东北角滨海公路去，还有包含现在正在行驶苏花公路的朋友，你要特别注意哦。海边的阵风来说变强了，浪来说已经开始有一些涌浪上来了，所以呢，你没事这一段路径来说，最好从下午3点以后开始不要行驶，因为会有危险性的。我们接着来看看这张卫星云图了。从卫星云图上，我们可以很明显看到整个云带都在台风的环流结构上面，所以呢，即使到了现在中午时刻，在各地来说的降雨形态来说，山区部分多，平地部分仍然偏少。但是比较强的雨区呢，在现在从下午的1点钟以后开始，将要逐渐的接近我们台湾，所以呢，会使得整个降雨状况来说，随着台风的接近，会逐渐的明显。而且我们从这张卫星云图上，我们也可以很明显看得到，整个云带的发展来说，已经有些云层开始进入山区的部分了。而台风眼呢，现在这个时候呢，它已经到达石垣岛跟宫古岛附近海域，现在的近中心风速是每秒51公尺，强烈台风的下限。但是呢，整个台风的强度来说呢，跟上次的苏迪勒相较之下，上次苏迪勒到达这个位置的时候呢，中心风速是每秒48，所以就可以注意到它的强度来说，比苏迪勒的强度还要再更强一些。另外呢，注意到整个云系的发展，在随着今天下午以后，整个台风的环流结构逐渐在接近陆地之后呢，降雨地区来说，第一个时间点，宜兰地区、花莲地区；第二个呢，就是在北部地区；第三个就是在西半部地区。但西半部地区的降雨时间会要到今天的深夜以后开始，风雨才会逐渐的增大。那讲到雨量，先来看看雨量图了。我们从这张雨量图上可以很明显看得到，海岸线的降雨现在来说呢，大概只有在30毫米。有没有注意到，台风的云带都在台风环流结构上，所以呢，沿海部分的雨量来说，并还没有很大。但是山区呢，我们可以注意到，新店的山区160毫米左右的雨量。另外呢，桃园的山区复兴乡，也就是在那个石门水库的上游，现在也有到达150毫米的降雨。山区的雨量来说，已经快速的在增加。等到今天下午的时候开始呢，桃园山区、新竹山区、台北山区跟宜兰的太平山区呢，还包含这些山区来说，雨量更会快速的增长。另外还有一个提醒就是注意北海岸的阳明山地区、东北角的基隆山这个附近部分，雨量来说也会随着下午时间快速增加。但是要注意另外一件事情，就
在于花莲以南地区的朋友，雨的部分来说偏少，但是呢，台东地区要注意哦。在今天的整个台风逐渐要接近的时候呢，我们整个风场来说，因为会有过山的风过来，所以呢，台东地区朋友在今天晚上要特别注意，可能会有焚风的状况发生。所以呢，在台东地区是属于一个背风面的状况，焚风的现象来说呢，在台东地区来说呢，今天晚上的时候也会比较明显。而在中南部的降雨形态来说呢，会到了大概今天的傍晚以后开始呢，台风的中心逐渐接近到宜兰的东方外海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的水汽带来说，将会一个由比较偏的北风渐渐要转偏西北风的时候，水汽带就会在这山区的南投、嘉义山区跟台中山区开始造成雨量。所以呢，在中部地区的降雨时间会落在今天的晚上。接着来讲重点喽，台风什么时候要登陆？来注意到这张路径图，我们可以注意到11点的时候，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开始接触到我们台湾的陆地了。这个台风的暴风半径呢是多大？220公里。所以呢，也就是说，它的整个的台风的中心位置呢，现在距离我们台湾呢，大概只有在200公里左右。那现在每小时时速呢，大约是在18到21。所以呢，也就是说，这200公里要走到台风中心要接近10个小时后，几点钟？以现在来算的话，大约就是到了晚上的9点、10点的时候，台风的中心就即将要接触到宜兰南方到花莲北方这一段路径了。所以我特别呼吁提醒的南澳、东澳地区的朋友，你首当其冲。另外，包含花莲的和平地区的朋友，你也要特别注意，因为上次苏迪勒就是从这条路径进来的，但这次以目前的整个高压场范围来看，台风整个走的路径来说，也会以这条路径接近。所以呢，这3个地方的风雨感受上最大。再来就是在苏澳以北到宜兰地区的朋友，其次就是在基隆一直到北海岸这几个地方来说，都是风强雨大。时间点在今天晚上的入夜6点以后开始，而在8点以后到9点这段时间是风雨最大的时刻。而等到了大概9点到10点以后，台风的中心一进入陆地以后呢，我们的风雨感受上来说开始要转变了。为什么呢？等到台风中心在今天晚上午夜之前进入陆地之后呢，整个风雨的状况来说，将会逐渐的由一个偏北风转为一个偏西风进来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中南部的山区的降雨状况来说，将会快速的增加。而在沿海的阵风呢，因为在台风要登陆之前，强偏北风之下，包含了哪里呢？包含了无锡海边，包含了东石海边，包含了高雄海边。风力的部分呢，在今天晚上20以后开始呢，也将会明显的增大。所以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就是，在今天晚上深夜以后开始，实际风暴风半径进来，在今天晚上的9点、10点以后，台风的中心要接近，这个时间点来说，对我们影响是最为明显的。那台风什么时候出海呢？出海的时间点预估大约在天亮之前，台风的中心就会离开我们台湾的陆地，很有可能会在这苗栗到新竹之间出海。而出海之后呢，台风因为导引气流很明显、很稳定的往着福建的方向在移动，所以呢，在明天的清晨开始要特别注意的就在马祖跟金门2个地方的朋友了。那但是呢，这个台风中心要登陆大陆时间点大概在明天的中午左右，这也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着说我们的暴风半径呢，大约在明天早上开始，东半部地区先脱离暴风半径，到了明天的接近中午的时候呢，暴风圈的边缘只有勾到台湾的西部沿海喽。那这也代表着说，快的话，明天下午的时候，陆上台风警报，台湾本岛的陆上警报就可望会解除掉。但是雨的部分来说呢，因为随着台风逐渐的往大陆方向移动，风场将会由一个偏西风转为一个偏西南风，所以呢，在明天的中午到下午时间的时候，仍然在南投山区、嘉义山区、高屏山区雨量的部分会随着西南风而带进来，但是不会引进西南气流哦，因为台风只要是以这条路径来走的话，没有西南气流这件事情，而且整个云系发展都在台风环流结构上，所以呢，等到了明天晚上台风进入大陆之后，整个水汽带开始风场逐渐的变成偏西南风，再转南风之后，我们的雨在明天晚上就可望逐渐的减少。来看到这张浅视图就可以注意到，台风在进来之前的时候走的速度来说很稳定的，每小时在18到21公里速度前进，10个小时之后，台风的中心就要切出到陆地了。接着呢，明天早上之后，它很快速的进入大陆，明天中午进大陆之后，很快的往
大陆方向移动，强度也快速减弱，因为台风是在海面上的系统，进入陆地之后的结构就很快的会衰减了。对我们来说呢，只要它进了大陆之后，我们的天气来说就会整个云带进入大陆，天气开始在礼拜三早上开始明显的开始好转。所以啊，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，先来看到几个了。一个是风力的预估，在今天的风力来说呢，目前来看时间点在今天晚上的时候，风力大概在傍晚的4点以后开始增强。那再来到了今天的深夜以后呢，也就大约在8点、9点一直到午夜时刻，东北角地区的风力来说，包含了宜兰，包含东北角，可以达到17级。在花莲以北地区也有14级，台北地区预估在12级，不过这个风力应该会上修到13左右，因为呢这边的风场来说的话，应该在沿海地区阵风会在13级以上，而在中部地区海岸线部分会有11级，南部的阵风会有在10级。接着来看雨量的预估，我们可以注意到整个总雨量的降雨状况来说，北部的山区包含了北基、桃竹苗山区部分的雨量有达到900毫米的雨量。在东部地区的雨量来说，大约在700，花莲的北边的山区到来宜兰的山区这边大概700毫米，但是呢要注意哦。中部山区的雨量来说，是在今天晚上的时候开始快速增加，所以呢，在南投、在台中山区部分800毫米，而在南部地区的高屏山区跟嘉义山区大约在600毫米。所以整个天气形态来说，随着现在这个时候台风的中心即将要接近台湾东部外海，现在开始风雨的感受将会明显的快速增加。你没事，天黑之前最好回到家，给你一个提示来告诉你要注意的事项。在今天下午的时候，沿海的风浪已经达到狂涛的程度了，虽然放假。没事，别到海边去观浪。没事，滨海公路别行驶。下午越晚，行驶越危险。而在今天晚上，风雨是达到最强，首当其冲，在基隆、宜兰、台北还有桃园地区要特别的注意。而今天晚上呢，大约在20以后呢，一直到23之间这段时间来说，要提醒大家，这个时候来说，风雨的部分来说是最强的。接着，明天中午在中南部地区山区部分要严防豪雨的状况。明天下午以后，台风远离了，明天的晚上的时候，降雨也渴望逐渐的减缓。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的就在于今天下午的时候呢，风雨随着时间到了天黑之后会明显快速增加，提醒在北部地区还有包含宜兰北花莲地区的朋友都要严加戒备。现场交还给慧荣。